兄弟们，今天来到莫斯科的郊外啊，来这个森林里面吃一个烧烤。兄弟们看看啊，平时像周末的时候，俄罗斯人对吧，会来到这个郊外啊，整个烧烤或者野炊啊。有没有溪流河？有熊一会儿，有熊啊？一会儿熊出没。真假？平时会有很多一些啄木鸟啊，然后一些松鼠之类的，就跑过来你身边找你要吃的。晚上好，这只要没来这个熊就行了啊。这个本地人呢，他们喜欢养狗啊，带狗来森林里面散步。这狗挺肥啊，超大啊。兄弟们看这个公园里头啊，有非常多的这种小房子啊，这种房子都是给这个森林里面的这个鸟啊，还有那个松鼠建的啊。运气好的话，还能看到那个驼鹿啊，看到处都是鸟，都不怕人。这鸽子。今天是周末啊，来这个森林里面的人啊也不少。这桌就是您家人是吧？对对。Hello。这是我老婆。哎呀，这是你老婆。你好，你好。这个是小侄子，叫 Maxim。对。然后老丈人。丈母娘。姐姐。哦，姐姐啊。姐姐，然后丈母娘。丈母娘，那她都还挺年轻的啊。你们来多久了？早上6点钟就过来占位置了，因为周末人特别多。哦，这个挺好的，在这个森林里面摆这个桌啊。看看这个周末准备的食材，有这个香肠烤的肉，对吧？对，这是腌好的肉。哎呀，这个俄罗斯大烤肉，这都从家里面拿过来的。对，这里面是鸡肉，特别好。一会儿的话，我们在这里做这个烧烤，兄弟们看看，这个是油吗？这是就是助燃剂，类似汽油之类的。朋友的这个老丈人，对吧？他们做这个烧烤，在这个炭火里面加个那个汽油啊，待会儿烧起来的话越烧越旺。兄弟们学到了吗？咱们在国内的时候给这个炭火打火的时候还在那里一直吹，你看看俄国大表哥啊，这一把火直接就烧起来了，兄弟们特别容易啊。兄弟们看一下，这大哥就是厉害啊，1分钟就把这个火烧起来了。嫂子在这里现场要给我们洗蔬菜，然后做个咖啡，对吧？这些家伙事儿真的弄得特别的齐全，有这个液化气罐，有这个汽油啊，还有这个各种东西啊，兄弟们。这个是嫂子煮的咖啡啊，用这个液化气罐。哇，这食材高端，鱼子酱，这是鱼子酱，兄弟们看看，这是正儿八经的鱼子酱。俄罗斯的鱼子酱一直听说就非常有名啊，经常有兄弟们问我啊，这个俄罗斯的这个大列巴还有这个生肉啊在哪里啊？我今天让兄弟准备了啊，要不让这个小助理先试一下吧，看看怎么吃的啊，兄弟们。这个是俄罗斯的美女啊，小助理啊，拿一块这个生肥肉啊，然后怎么吃？就直接吃啊？对。哎呀妈呀，这太厉害了。要不我也来一块吧？你也来一块试一下。我也来一块啊！必须来一块啊！来，这个叫萨拉肉啊，就是那个俄罗斯的那个生的那个肉啊。今天终于给你们安排一下。你们经常问我什么叫大列巴，这个就是大列巴啊。哎，这沙拉肉上面还有一根毛啊，先把这个毛去掉。这个肥肉长不烂，这个感觉就跟在吃那个什么生的那个肥肉一样，稍微带点盐，对，就这个感觉。哇，好油腻啊！真的就跟吃这个咸猪油一样。这是他的那个嫂子啊，串的这个肉串。现在老丈人烤这个肉了啊，兄弟们，这个肉啊，你看就这么大一串，这个签子跟手臂一样。这一共就5串肉，1串肉的话就管饱。哇，这个还有那个鸡翅啊，这个肉多，兄弟们。又拿了1串肉过来。这是猪肉是吧？对，猪肉烤的，然后那个鸡翅也是烤的。等下还有那个 sausage， 看看啊，哎呀，这个战斗民族大肉串啊，整上来啊，兄弟们，来尝一块啊。尝一块俄罗斯战斗民族烤猪肉啊，哎呀，非常 Q 弹啊！哎，大家看啊，这个是战斗民族烤鸡翅啊，再吃一个这个烤鸡翅，兄弟们。这个是老丈人教大家吃这个面包啊，鱼子酱面包，这个非常爽。他就是把这个鱼子酱裹在那个面包上。兄弟的老丈人给我来一个俄罗斯的这个鱼子酱面包啊！哎呀呀！哎呀，面包加这个鱼子酱啊，然后用那个小勺给它抹平。哎呀，这太多了呀！好 ，Thank you 啊 ，Thank you so much。兄弟们看吃，这个是鱼子酱面包啊。感觉很重的那个鱼腥味啊，感觉吃那个10个榴莲的味道还要重啊，兄弟们！你老丈人是真行啊，这鱼子酱感觉跟吃饭一样。今天最后的一个硬菜啊，俄罗斯烤香肠，这还有那个烤的西葫芦啊。哎呀，这烤蔬菜你看看啊，还要放一些这个盐啊，现在是小火慢烤啊。蔬菜吃完的话，今天就完事儿了，兄弟们。这边人吃完烧烤了，他们也会跳个舞啊。对面的这个夫妇他们也在跳舞啊。森林里面感觉跟个那个 disco 地方一样，你这才是会生活会享受啊。哎呀，这个好，这招厉害啊！
你老丈人老当益壮啊！今天非常感谢这位兄弟啊，就是请我来这个公园里面来吃烧烤啊。问一个比较关心的一个问题啊，就是你老公娶你的时候有没有给你彩礼啊？没有，没有彩礼啊。这边是不用彩礼吗？还是？那也是车子、房子这些也不要求吧？那你以后要不要他给你车房？要不要？以后我们就一起努力吧。哦，那特别好啊！他是我们中国这个广东珠海的小伙子啊，就是跟俄罗斯的姑娘结婚了，结婚5年了啊。你是怎么认识你媳妇儿的呀？我们在一个展会上面认识的，当时我是展会就帮他拍照。哦，你摄影师。对，刚好他会说中文，后来我俩就慢慢开始联络这样子。哦，特别好，非常感谢你今天请我吃饭啊！以后有机会来莫斯科再来找你做客啊！好的，没问题。好，行，兄弟，那再见啊！好，祝你事业有成啊！好的，谢谢。行，早日买房买车啊！好的，谢谢。让他过上富婆的生活啊！没问题，没问题。好嘞。行，那我走了啊，拜拜。好的，鹏哥。拜拜。大家好，我现在来到了俄罗斯的圣彼得堡，这里是俄罗斯的第2大城市。今天呢，我们来的这个地方呢，是当地非常有名的涅瓦大街，就在我身后这条街，在这里有非常多的那个商铺、咖啡馆，以及可以看到那个非常漂亮的涅瓦河。那么今天呢，我会通过这个视频带大家去了解一下涅瓦大街。废话不跟大家说了啊，咱们开干啊！全长4公里，说实话要走完的话有点困难。圣彼得堡呢非常靠近这个欧洲啊，这个地方距离那个芬兰的话，也就是180公里就可以干过去了啊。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在涅瓦大街，它这里的建筑基本上都是在那个4层、5层左右，很少有超过6层的啊。前几天在莫斯科剪了一个头发，把自己的头发给剪毁了啊，现在剪成了一个250。剪个头花了也是250块钱，真的非常的惨啊，兄弟们。然后莫斯科呢和这个圣彼得堡有什么区别呢？我跟大家说一下，莫斯科那个建筑很多都是那种俄式的风格。如果说你来到了圣彼得堡，你就能看得到这边建筑跟那个俄罗斯完全不一样。俄罗斯那种风格的都有那种洋葱头一样的封顶，但是你看这边啊，有点像意大利的那种感觉。圣彼得堡它同时又有一个外号叫做北方的威尼斯，为什么会这么叫呢？就是我们前面到达了那个桥上，然后给大家看一下，你们就明白了。这里的门面都是寸土寸金，随便一个门面的话，租金在10万左右啊。如果说稍微大一点的话，干到10几万了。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人流量还是非常大的。在整个圣彼得堡的涅瓦大街呢，这里最不缺的就是人。然后我现在的时间呢也非常早，是大概11点钟左右。这个点儿的话，人都还没有起床呢。到晚上的时候，这个地方可热闹了，很多餐厅你都能看到那个中文服务啊，兄弟们。比如说这家意大利餐厅啊，它有中文。如果逛街逛累了，你可以坐在旁边的这个咖啡馆里面，在这边花上20块钱点一杯咖啡的话，可以做到你不想做的时候啊。穿过马路走到中段呢，我们就能看到涅瓦河。涅瓦河最终的流向呢，就是波罗的海啊。像这种市区里面的桥非常的多。如果说我们来到这里，可以选择坐这种船，票价在100块钱左右，也可以花那个600块钱去坐那种小木船，就像这个一样。这个的话大概票价在600块钱左右，还有游艇大概在1000元左右啊。各种各样的船型任大家选择，全程的话不难。如果说你带一个手机翻译器的话，可以在这里轻松坐个船。观光的话大概是1个小时左右。终于走到涅瓦大街的中段了，在这个地方呢，非常有名的一个建筑，这个是喀山大教堂。大家可以去看它的这个门廊啊，特别的宏伟壮丽啊。你看这边路上的行人非常的渺小，你就知道这个门廊有多大了啊。然后在喀山教堂对面呢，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建筑啊，这个是百年图书馆，在里面呢，大家可以买书看书，然后还有那个坐下来喝咖啡的一个地方，是一个非常适合放松休闲的。这边这个河呢，经过那艘桥到对面这个教堂，它是非常有名的滴血大教堂，每天在这个地方呢都有络绎不绝的游客。很多人为什么称这个圣彼得堡是这个北方威尼斯啊？大家看一下啊，除了那个滴血教堂，它那种建筑是比较俄式的。那如果说大家看这个地方，对吧，就特别有那个威尼斯的感觉。然后它旁边左边右边那种建筑啊，就是跟那个意大利的话差不多。兄弟们，来都来了，我会近距离的带大家欣赏一下滴血教堂，然后呢再去这个图书馆里面坐下来喝一杯咖啡，接着呢再去涅瓦大街的中后段啊。终于抵达了滴血教堂，这是涅瓦大街非常值得大家去参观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呢是1881年啊，当时沙俄的皇帝他在这个地方被刺杀了，然后他的儿子为了纪念他呢，就在这个被刺杀的现场建了这个滴血教堂。当时呢建这个教堂呢也花了26年，用了不少这个民脂民膏啊。今天这个地方呢，
它没有开放，所以说不能够进去，我只能在外面给大家欣赏一下。它里面的壁画据说非常的精美绝伦。其实呢，在18、19世纪呢，当时俄罗斯呢是非常流行那个巴洛克式的一个建筑。然后呢，当时这个沙皇的儿子呢，为了纪念他呢，然后这个建筑的风格还是采用那个中世纪比较传统的那个俄罗斯的一个建筑风格。它这个头。这个圆顶，对吧？特别像那个洋葱。这是圣彼得堡，大家非常值得来的一个地方，叫做滴血教堂。从那个滴血教堂回来了，现在我来到这个百年图书馆，稍微带大家参观一下书店和咖啡馆2合1的一个地方啊，非常多的人来看书买书。令我感到不可思议的就是这个美女底下的这个书。它居然有中文版的，兄弟们，圣彼得堡啊！再去2楼带大家参观一下。朋友们，2楼的这个书店呢更大一点啊，这里有非常多的图书，然后看书的人会坐在这个窗户上休息啊，喝点咖啡，听听音乐。这是一个非常漂亮、非常适合打卡拍照的一个地方，因为它对面就是那个喀山大教堂啊，这个角度拍照太美了，兄弟们。逛完了书店，还有这个喀山大教堂，还要再往前面走，就到达这个涅瓦大街的金华最后一站了。那个地方叫做东宫啊，这是在涅瓦大街穿过的第 N 座桥啊，即将抵达这个涅瓦大街的一个末端，马上抵达那个东宫。终于来到涅瓦大街的末端了。大家看前面这边呢，有一个非常壮观的一个凯旋门，然后从这个凯旋门过去呢，大家就能看到这个东宫了啊。全程一共4公里啊，从那头走到这头的话，需要走很长时间。好了，朋友们，我现在抵达了这个东宫的门口了啊。东宫呢，它是全世界4大博物馆之一啊。想知道里面有什么宝贝的话，兄弟们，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啊！今天就到这儿了啊，拜拜。哇，这一把牙齿还是白的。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在俄罗斯的圣彼得堡啊，北方的威尼斯。现在呢，我在东宫的广场，大家可以看我后面这个建筑，这是以前他们的皇宫啊。今天呢，我们的任务呢，就是带大家去看一下东宫的博物馆啊。东宫的博物馆以前是给这个皇帝还有这个皇后居住的，像比较出名的有这个彼得大帝，然后还有那个叶卡捷琳娜女皇。同时，这个博物馆也是全世界啊4大博物馆之一。这个地方呢，就是非常值得一去啊。废话不多说了，出发吧。今天人很多啊，应该有什么活动要举行。这个建筑呢，大家看啊，它不只是这一面，它应该是一个正方形的。这个石柱呢是亚历山大石柱啊，当年不知道谁啊力气那么大，直接给它吊上去的。这个东西它不是一层一层砌上去的，它是直接立棍上去的啊，也挺神奇的啊，兄弟们。咱们现在进场吧。进来之后，东宫这个东西有点像4合院一样啊，里面特别大。咱现在来这个地方买票啊，这个是东宫博物馆的开放时间啊，票价的话500到600啊，就是50、60块钱左右。走吧，咱们开始参观。在我身后的这个地方过完安检呢，然后咱们就进到博物馆内部了。这里面的收藏品呢特别的多，如果说每一件啊看大概1分钟，你需要看3个月才能看完，所以咱们光速的走完这个行程啊，花2个小时去逛一下，来吧。我后面这里都是一些雕像啊，这里只是冰山一角。通往2楼的长廊，这里非常多的这个俄罗斯美女在这拍照啊。这艺术品没看，看完美女就行了啊，兄弟们。咱们还是得看艺术品，走上去啊！呀，这太金碧辉煌了啊！这石柱，这个非常的艺术，兄弟们，你看这个天上还有这个壁画，贼漂亮啊！咱们今天去看它的这个镇馆之宝啊，走着。这是那个34K 的土豪金啊，兄弟们，咱们接下来看一个画室啊。这个还有一些非常精美的这个陶瓷瓷器，在我这身后这些画呀都老值钱了，兄弟们，随便一幅画的话得让我干一辈子啊！在这个馆里面呢，还有那个达芬奇的这个真迹啊，一会儿我带大家去看一下。在博物馆的2楼呢，还能看到这种空中的小花园啊，当年的皇帝太会享受了。哎呀，我去，兄弟们，这些都是真马皮啊，1比1还原啊！兄弟们看这个黄金甲，霸王枪。还有这个双枪啊，兄弟们，这个是铁枪，这个是那个十字弩啊，这些装备啊老漂亮了，兄弟们，看一下他们这个武器，对吧？也有像那种青龙偃月刀一样的大刀，这个武器的话有点像专门对付连环铁甲兵的钩子啊。大家看我身后的这个长廊，这个叫拉斐尔长廊。拉斐尔呢就是文艺复兴啊3杰之一。然后据说这个长廊呢，当时修建它就花了整整的17年。咱们来看看这个长廊到底有什么。长廊上旁边都是它的这个壁画，兄弟们千万不能去抠啊！抠一下的话，你得在俄罗斯打工一辈子啊！这里还有一些这个展品，这是当年这个沙俄时期的一些瓷器啊、铁盘、一些纪念品。这玩意儿有点像那个什么，有点像那个芭蕉扇啊，兄弟们。下面这个展厅呢，全部是一些石雕塑啊，全部是当时非常杰出的这个艺术家做的这个雕塑啊。当时的这个皇宫啊，太会享受了，兄弟们，每天看着这些非常珍贵的这个艺术品。哎呀，兄弟们，我逛了2个小时，我终于找到了
这几幅画呢是非常有名的啊，达芬奇的一个真迹。这幅名画呢是圣母丽达，大家看啊。然后这幅呢也是非常有名的，叫做拿花的圣母。这个展厅呢是达芬奇的这个真迹啊，很多游客都会在这里拍照啊，我也拍一个吧。我和达芬奇的这个真迹啊来一张合影，兄弟们，咔嚓。在东宫的这个博物馆呢，不光有空中花园啊，而且你能看到这个涅瓦河的这个景色，兄弟们，涅瓦河最终呢就是流向波罗的海啊，所以说这里差不多也是一个海景房吧。我大概转了半个小时，终于找到这个地方了，伦勃朗真迹啊，这是他的一幅名作，这幅画呢叫做《浪子回头》啊，兄弟们，浪子回头金不换，大家来感受一下啊这幅画。这个展厅里面呢，展出的全部都是伦勃朗的真迹啊，当然最为出名的就是最开始那幅画，叫做《浪子回头》啊。现在我终于找到了这里的镇馆之宝——孔雀报时钟。我身后的这个金孔雀报时钟啊，是这个博物馆里面的镇馆之宝，纯金打造啊，200多年过去了，它依然还能够准确的报时啊。这个当年就是献给那个乾隆皇帝，然后乾隆皇帝没收，后面被那个伊卡捷琳娜女皇给收了，就是这个。这里有它的这个电视展示啊，非常的艺术，兄弟们。今天的最后一站，找这个木乃伊。这个馆里面全部都是当年的这个石雕啊，兄弟们，这是当年的石棺，还有这些雕塑。这应该是一个大地啊，在我的身后全部都是这些雕塑啊。除了一句“哇塞，太有艺术了”，我也不知道说啥，兄弟们。这个走廊特别的大，这个走廊太大了，当年皇帝就是从这走下来。太大太震撼了，兄弟们！这个东宫我现在已经逛了3、4个小时了，没逛明白，跟迷宫似的啊！如果说你们过来参观的话，准备8个小时吧。最后一个厅了，这是一个埃及的展厅啊，就是这里面不光有俄罗斯的东西，还有埃及的东西，而且还是重口味的。当年的这个沙俄时期呢，也是非常强大的啊。这是从埃及那边搞过来的一些东西，兄弟们看看啊，这个是他们的那个雕塑啊，兄弟们，有点类似于这个石棺啊。然后这个老头后面呢，这里展示着一具这个几千年前的一位主人公啊，他是一个木乃伊。哇，这一妈呀，牙齿还是白的。好了，兄弟们，今天我们这个行程的话就已经完全逛结束了啊，从早逛到晚啊，一共逛了5个小时，全程都逛出一身汗了，终于把这个博物馆给逛明白了啊！建议大家拿一个这个地图过来，有这个地图的话，你不容易迷路啊。如果时间充裕的话，建议大家早一点来，因为里面太大了。